大马路边，几名学生背着书包，还有学生坐在轮椅上，大家神色凝重，惊魂未定。因为就在刚才，他们经历了一场惊险的车祸意外。两名男同学真的太害怕，甚至把手牵在一起，互相鼓励。13号上午7点多，台东卑南忠孝路，一辆校车载学生前往学校，却在途中不慎追撞前方的拖板车。前面还有一台车要刚好要转弯，所以他刹车，然后后面可能视线不好，所以再来教育车来撞上去。车祸撞击力道强大，校车司机被卡在座位上动弹不得，消防人员到场赶紧将司机救出。那我们到达现场就跟我们的义消一起合力使用破坏器材把司机脱困，校车司机和一名老师以及3名学生被送医治疗。车上其他4名没有受伤的学生也转搭接驳车送往学校。车祸造成校车车头全毁，引擎凹陷，挡风玻璃碎裂，车门严重变形。警方到场后协助指挥交通，拖吊业者也将校车调走。上学途中发生车祸，学生们被吓得魂不守舍，所幸都只有轻伤，没有危及生命。记者潘正贤、王一德台东报道。可是会让免疫力低下、代谢不平衡、皮肤状况变差。旺旺推出的梦梦水就是要解决大家烦恼的好帮手，白桃风味酸甜好喝，也欢迎大家扫左下方 QR code 或是上快点购网站订购。